完了就笑吧。什么有效？不生气挑战，就是无论我们做什么说什么，对方都不能生气，否则就给对方1000块钱。1000块钱？啊，你是不是干什么对不起我的事儿？哎呀，没有，你就说玩不玩嘛，玩不玩？玩呗。刚刚不小心给你把这个搞到地上去了。良辰，这是我才买的，我都没有。1000块。我没生气啊，这其实是我前男友买的，坏就坏了。前男友？啊？那扔的好啊，早说给你早摔了。摔嘛，我让再买一个。不是，你们还有联系啊？啊？对啊，不行吗？当然不行啊。1000块，不是，我是说，我本来都已经给你买了个新的了。那既然你有人买，那我就直接送给你闺蜜了，对吧？什么闺蜜？哪个闺蜜？就那个什么1米7，长头发，大长腿，处女座，眼睛下面有颗痣那个。哎，上次不吃饭加了微信吗？聊1个多月了。这么了解呀？那当然了。哎，干什么？干嘛？想看我聊天记录啊？我骗你的，生气了是吧？来给钱。谁生气了？我想帮你擦一下手机啊，都弄脏了。这么好吗？对呀、啊，哟，新手机壳啊，手感不错嘛。啥城市不会变黄吧？怎么可能？我这是高级的手机壳，你开什么玩笑呢？有多高级啊？你说出来我开开眼。我这个是配备了紫外线防护材料的 Castify 的手机壳，还有防刮涂层加持，能够更加透亮，并且长时间使用也不会变黄。360度完美展示本手机优雅的蓝色，不仅非常轻薄，而且防护效果也很好。真的吗？你耐摔吗？随便摔，35楼掉下去。哎，你真摔啊！你不是说35楼吗？我试一下嘛，这就生气了。我生啥气啊？你看一点事都没有，好吧？哎，这 Castify 的手机壳？对啊，这不是我之前想买的那个吗？哦，是啊，我买了吗？不是，不是，我当时想给自己买一个，你死活不愿意，现在你给自己说买就买了，怎么了？生气了？1000块，滚呐、啊！怎么耍赖呀、啊、你？草莓呢？什么草莓啊？草莓啊，吃了，早就吃了。不是说好一起吃吗？又生气了，2000块啊，2000块怎么付？看来是真生气了，是时候放大招了。嘿嘿，在干什么呀？不是说好不生气吗？怎么玩不起啊？是，我是玩不起。我现在给你转钱，我能生气吗？噔，是这个图案吗？没买错吧？这什么？送你的手机壳啊，我怎么可能只给自己买啊？你烦死了，故意整我。今天是愚人节啊，笨蛋。愚人节快乐，宝贝。干什么？生气了？我就喜欢你生气的样子。你这变态啊，我才没生气呢。看吧。嗯，挺好看的。那你刚刚在干嘛呀？我在跟我闺蜜聊天啊。聊天？对啊。聊什么天啊？